荣获花莲县客家文化贡献奖的邱春莲，退休后便致力于推广客家文化，尤其是客家花布的手工艺品。我100年退休嘛，那个时候也正好是因为女儿刚好也要结婚，那我就伤脑筋说，要送女儿什么礼物，亲手做的。后来发现说，客家花布好喜气哦。结果那时候一直就开始玩，竟然玩出兴趣了。嫁个好老公，你懂好运，你很幸运，你懂好运。色彩鲜艳的客家花布代表着富贵和喜气，是许多客家人共同的回忆，也是客家形象的重要象征。客家花布其实就是它很喜气，就是都是大红色大朵花那花色当然都是那个以牡丹花为主，所以现在你只要看到这种大红色，就是感觉很客家，就是有客家的感觉，客家的味道这样子。运用巧思，发挥创意，邱春莲将传统习俗融合客家元素，设计出独具特色的花布作品。炒楼鸡也有一个习俗嘛，我们台湾人就是嫁娶的时候都会有这个炒楼鸡。那以前是真正的带着母鸡回家，可是现在不方便，就是做这种还蛮讨喜的，蛮吉祥的。用花布打造的新房，色彩缤纷，充满喜气，是邱春莲最深刻的儿时记忆，也让她有了新的想法，希望能借此推广客家花布之美，展现客家生活美学。想设计一套新人结婚的时候新房里头，包括他的床具组啦、枕头套啦、窗帘啦，我们都可以做一系列都用客家花布来做，增加的那个新房的喜气的感觉，这样。上课喽！唔懂好运，唔懂好运，唔懂好运。